你扣得最高嘞？扣最高。哇，我扣得最高，胡说在不在？又今日又系唔系星期几啊？依个系都系星期一啦嘛。又今日又系礼拜一啦，我哋今个礼拜一做啲乜嘢咧？今日就唱歌，咁咪同礼拜五冇分别啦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唱特别啲嘅歌，唔系，今日我哋有啲特别啲嘅唱歌方法，系点样咧？先卖个关子。屌屌，广告唔该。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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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廣告完了，我們今天怎樣唱歌呢？究竟好了，讓我介紹一下啦。大家如果有看過《掌門人》或者沒有看過都好了，現在就看我們啦。就是先帶著個喇叭來，不是喇叭，奶爸，先帶著headphone，然後就播著一些超大聲的快音樂，pop music pop music， 然後你就要唱慢歌了。你快樂過生活。唱慢歌呢就有其有另外一個人去伴奏，然後就看看有什麼新火花出來了。而我們有結果，誰唱得最好呢？就由你們留言決定。沒錯了，快點啦。那究竟誰唱得好聽一點呢？大家不想問咯，在不聽音樂的底下。Go！ 好啦，今次咧就系我开始先嘅。我哋播紧呢首歌咧，系厨房仔嘅其中一首 rap 嚟嘅，总之就系好嘈、好嘈定好嘈啦嘅广东 rap 嘅嚟嘅。而佢挑战嘅就系幸福之歌。大家如果中意呢首歌嘅话，不如跟住 KT 一齐唱。Yeah， come on， baby。唱着幸福之歌，眼泪又否怎么？多谢。好啦，跟住 RT 咧，佢就会唱《燕尾蝶》，系啦，好啦，开始啦。燕尾蝶又可以唱啊！那些胭脂，那些胭脂色的玻璃心的手就可折的，点点点如处处有影都放在眼前，害怕彩花天黑路远，情愿对路边灯色眷恋。那些玻璃上的水晶雕的一足即碎的，逐步逐步渐进世界通向没有缘，地厚天高如寂寞难免，那摘去鲜花然后种出大厦，层层叠的进化，摩天都市大火焰化。是不是我好听啲咧？一定系。真系我好听啲。快啲大家留言我个名啦！我相信我一定系好听啲嗰个啊！留言你觉得唱得好啲嘅，输咗嗰个梗系有惩罚啦。冇错，惩罚系咩咧？下集你就知啦。耶！